我们来看到，面对九合一大选，蓝营是颜六都要拿下一半，但是这个桃园市长人选啊，却还是始终敲不定，风波延烧到今天。罗志强在今天专访的时候就说，对于所谓的朱罗纪之乱，他一直希望呢可以翻页，也就是希望可以赶快平息。日前朱立伦提到要他像陈玉珍一样团结大气，他承认当天事态情绪化了，所以呢有反省道歉自己的抗压性，同时他也说在这一场纷争当中乱了阵脚，有失分寸，不应该对朱立伦讲话语气这么重，再度说声抱歉，说未来渴望是个 happy ending。好，看到了，现在有人喊话要陈其迈回家，宣布加入国民党是怎么一回事呢？高雄市议员宋立斌今天在议会质询的时候拿出了一个纸板哦，要市长陈其迈回家，原来是因为他的父亲陈哲南曾经是国民党员，那么他还说陈其迈过去也是曾经喝过这个国民党奶水长大的，所以还点名旁边的官员说都不是陈其迈的人，因此叫都叫不动。我们持续来听。听讲，恁爸爸吼，安尼，你个恁爸爸较早嘛是阮国民党个党员啊，嘛是阮国民党个党员嘛。少年个时阵嘛，嘛是加入国民党嘛。你坐伫这个团队，文化局史副市长个人，青年局行国处海派个人，正正我卖点出来啦，才较有你个人。所以当初是恁爸爸加入国民党个先代表。你细汉的时嘛有啉着国民党的泥水嘛？是不是？你有声音无？是，这个没有错了哈。但是我想，好了，请坐。这个没有错，每一个人都会对对对，因为都会加入政党啊，对政党理念不同，有离开嘛。会有不断的。我没有怪他，你不用解释，我没有怪他，也没有怪你，你请坐。不需要找你讲啊，没上你几句话啊。孩子，回家吧，我们欢迎你啊。啊，国民党坐伫家这三个，永远做你的人。只要你也敢宣布加入国民党，我相信国民党足侪议员愿意来听你啦。未想伫你坐伫边啊倒边看的，这个是要嘲笑你的，正边叫你叫袂行的啦。姐姐，回家，孩子，回家吧，我们都欢迎你啦。唔免坐伫遮，互人糟蹋啦。唔免坐伫边啊，一个地下市场这边阁是啥个人啊？所以奉劝你一句话啊，孩子，回家吧。我们欢迎你啊。好，我们来看到是民进党征召参选台中市长的蔡其昌被蓝营明代拿出公文爆料，说曾经用副院长的身份到矫正署关心贪官法官胡景斌的假释案，是真的是假的？我们一起来看看。你们有提到说您跟那个前法官胡景斌并不相似，可是有提出那个当时行文的那个公文里面有您的盖章。不，我就不知道啊，因为我根本就这不是我的，我没有接到过这个案子。我讲过，五年前我就讲过啦，我不认识他，我也不知道这个事情，也没有人跟我请托，我也从头到尾没有处理过这个案子。所以你问我这个，我五年前我就讲过啦。其实大家可以看看这一张帮胡景斌去关心的公文上面压的是什么印子。副院长蔡其昌，所以他不只是以一个立法委员的身份去关心、关说这个胡景斌的假释，他是以一个更高层次的副院长的身份在做这样子的一个不世切的关心。如果今天在选举过程当中，蔡其昌不辞掉副院长的职位，我就请问大家，类似这样子的公文还会有多少？我们本身也在海鲜那边服务哦，就中火的问题的话，也有人在形容说您是中火门神。哦，中火的门神应该是卢市长啦。哦，当市长只有两件事，第一件事情，台中不能没有电，因为我们民生要用电，企业要用电；第二件事情。空气污染要赶快解决。我当初在开发中国的时候，在那段时间的话，我们本身也有出来为台中市政府发声。台中市政府的处罚会不会导致台中没有电？我想这个也是市政府应该对外说明嘛。我只是一个民意代表。那我是一个民意代表，我就尽我民意代表的本分。蔡其昌他作为副院长，当台中市的立法委员，都没有帮台中人想这个健康的问题，只想要保留燃煤机组当备用。我想请问一下蔡其昌副院长，你是台中人的代表还是台电的代表？
如果您的空间比较大，可以呢选择这一组是4公升的雾化器，装满之后就可以连续来喷8个小时。如果你空间比较小一些些，您可以适合这一组比较小的吸带型的 USB 插头，是可以喷2到4个小时。防疫不能等，请赶快上快点购。